圆头煮、太湖三白、水蜜桃、小笼包，还不卡，我这没有了。首先恭喜周深成为微博音乐盛典年度推荐歌手 TOP 10，同时花开忘忧成为年度推荐 MV。 这里说一下网友票选的2023太湖美音乐会五大封神现场，央视出品必属精品。在前不久的2023太湖美音乐会中，央视再一次为全网观众呈现了一场视觉与听觉上的双重盛宴。被邀请过来的歌手完全可以用神仙打架四个字来形容，没有任何一个华而不实的流量明星，全都是华语乐坛有口皆碑的实力唱将。尽管音乐会早已结束，但截止到目前为止，相关话题还在持续上升当中。网友甚至还票选出了五大封神现场，上榜的歌手分别有张韶涵、吉克隽逸、刘惜君、韩雪以及国家队唱将央媒宠儿周深。不得不惊叹央视选人质量和水平，几乎全是名副其实的实力艺人。第一自然是周深演绎的太湖美，正如央视记者探班说的，有一位神秘的老朋友提前来到了后台。何止是老朋友，周深简直是央视御用歌手，或叫专宠歌手，但凡有大型晚会几乎都有周深。在央视的加持下，周深更是成了国家级歌手，同行同往、同心圆、我的答案、有我等等不胜枚举。说回太湖美，一经播出，央视各大官微接连转发赞美，迅速被推上微博热搜。而且据猫眼实时数据显示，周深舞台收视率以及点播率全网霸榜第一，可谓名副其实的第一。选的其他四大现场是张韶涵演唱的《淋雨一直走》，吉克隽逸演唱的《即刻出发》，刘惜君演唱的《星辰如约》，韩雪演唱的《无锡景》，几乎都是周深合作过的好友。张韶涵经常关注周深的朋友都知道，二人在这之前共同录制过音综节目《天赐的声音三》，节目中一个敢说一个敢接，为正片内容贡献了多个高光时刻。二人的加持为浙江台创下了多个惊人战绩，合作舞台更是堪称一绝。其中令人印象深刻的就是一路生花，二人的不同声线碰撞到一起后，摩擦出了很多化学反应，
真正起到了一加一大于二的作用。这次可以同时出现在同一个舞台上，看似偶然，实则必然。总的来说，周深是一位非常优秀的歌手，他的歌声空灵而深沉，能够深深触动人心。他的音乐作品充满了情感和力量，让人感受到他对音乐的热爱和执着。他的演唱技巧和音乐才华也得到了业界的高度认可。我们期待他能在未来的音乐道路上创作出更多优秀的作品，为我们的耳朵带来更多的享受和感动。他说什么？他让我谈恋爱吧。谈一下，要不要谈一下？谈不了啊，谈不了啊，那就弹吉他吧。弹吉他吧，啦啦啦，哒哒哒哒哒，我就弹吉他。哎，你真的很厉害。你们很多歌我都会唱啊，真的是 fans 哎，超 fan 哎。我是真的听你们的 CD 长的。就以前因为我是在帮我爸爸妈妈看门面哦，然后我们家就是为了让顾客不那么无聊，就会放音乐，然后我就专门就只放你们的专辑，就单独在那放，然后那张专辑我就听，我会听，哇，这可喜欢。所以我忘记，忘记，我提醒自己，你已经是人海中的一个背影。我每次听到这个歌，我就开始暗自感伤。啊，明明在守门面，他就觉得啊，好难过，很容易共情，真的。最好的想象。